朋友们知道这是什么吗？今天吃这个，白菜弟弟，把羊肝拿过来。这叫羊网油，自己成不了美食。这个跟这个羊肝一搭配就没味儿了。哥，这不就是脂肪肝吗？叫脂肪肝不吉祥，叫油爆肝。开始做吧，啊、先切羊肝，先切片儿，羊肝就这样切成丁子。嗯，羊肝切好了。 再切点洋葱，切洋葱。哥，我不干活难受。那你去点火吧，弟弟。嗯。切好了。再放点细盐。哎，好了。再搅拌搅拌。锅好了，哥。嗯，包吧。嗯，切网油。拌好的羊肝放。 就这样卷起来，嗯，再这样包，哎，把这两头用这个牙签固定一下，嗯，哎，这种的就可以烤了啊，继续包，哎，就这样固定住，嗯嗯、好了。 先入一下锅，嗯。弟弟可以放了，嗯。有包伯放。嗯、这边有翻个，嗯。弟弟你看，嗯、要不停的翻个。 看我出来那个，这个再煎十来分钟就熟了，好期待呀！